各位网民，各位朋友，大家下午好。这个今天呢，我们在这里，这个有部分网民，这个自发，这个发起，举行一个网民的困境与出路这么一个研讨会，研讨会。那么有幸呢，也请来了这个滕彪律师、向小杰律师，以及也请来了我们的这个博讯这个社，帮我们做这个现场的一些情况的记录，和报道，是什么情况？那么我既是主持人，然后呢，我也借这个锅，那干脆我是作为第一个发言，是这么个情况。我自从第二次出狱以后，加入维权队伍，到现在为止整十年，整十年与众多的访民在一起维权抗争，走过了一条坎坷的路，前一段在国内，后一段在美国，在美国不长，一年七个月多一点点，所以和很多在座的那个访民在美国的那个时间来说，那我是后起之秀，所以呢，可能我的说话有点班门弄斧了，但是整个维权过程当中，我确确实实有过切身的感受和体会，尤其是来到美国以后，这个参加了和大家一起参加这个抗争维权，亲眼目睹了一系列的一些情况，我始终在想这条路怎么走下去。你想啊，在大陆的情况我们不谈，在美国我们访民做出的那个维权抗争的那些行为激烈的程度，甚至于以命相搏的那种场景，几次发生，效果呢？我几乎跟所有的在美国的访民都问了这个问题：你来了多少时间？据你知道，有没有一个访民解决了你的诉求？回答是没有。那问题在哪呢？前几年，大概在2011年的3月份，我有一个很要好的一个朋友，访民朋友，在博讯社这个发表了一篇文章，他的题目就是什么是访民。那记性不太好，我就把那个蛮长的文字当中，我摘录了几句，摘录了几段，跟大家交流一下。第一段，访民单打独斗，事倍功半；抱团取暖，事半功倍；访民落单，风险骤增，隐患无穷；访民抱团，才能互帮互助，相互扶持，制止伤害。第二段，访民深知胳膊扭不过大腿，也曾尝尽孤立无援的滋味，但访民为求真理不屈不挠，贪官们呢强强联手，访民弱弱相助，一方有难，八方支援，每个访民的个体事件都使其可能成为成百上千访民的群体事件，访民以自己的方式引起上层重视，社会观众揭露腐败，唤醒民众。好，从刚才说的两段这个摘录的两段话里面去
这个体会到。访民其实按照社会阶层的这个大体划分来说，他是一个怎么说都是一个弱势群体，他是受迫害的一个弱势群体，对吧？有过这个经历的，我想都可能有刚才说的那个摘录的那个话里面的那种体会。唯有抱团取暖，我试图查一下这抱团取暖在访民里面这个什么时候提出来的，实在找不出。但是我记得我一出监狱进入维权队伍的时候，我已经听说了这个说法，太正确了。只是没有一个合理的有机的一个形式方法，这个来组成。所以呢，你看哦，成千上万，我不知道访民有多少数字啊，可能是几百万、上千万，甚至可能多一点，我不太清楚。但是他对他不仅自己的问题很少很少有解决，而且被各个胁迫打压屡屡发生。这么庞大的一个群体，是吧？那当然了，这个我们的对方采取了多少这个针对性的措施什么来着，也是用到极致的。那我在想，至少有一个问题可以说明，我们一直提抱团取暖，是因为我们这个问题实在还是没有做得很好，做得更有效，包括方式、方法、形式、内容等等。一年七个月到这边来了以后，我看到了这么激烈的那些行为抗争，居然得不到一点点进展，啊！拦了车以后，你的家人在大陆继续被打，就是在打压你，你拦，这东西是不止一个，是吧？你拦，我就拆你。现实的刚发生了，所以我觉得很惨痛，我觉得要打。那么，我们到底希望怎么走？访民本身存在了很多无奈的一些缺陷。跑到美国，你打个比方，要说英语，英语不会；要说法律，尤其是在美国的有些法律不懂，是吧？发生冲突需要有律师出面，我们也不懂，我们也不认识谁，是吧？从最简单的经济情况来看，访民本身大多是年纪比较大，40几岁以下的可能就是极个别了，像我这个也算是中档的，比我年纪大的还有，那这个在座的那个，那你看，是吧？你看看，要维持生机他得打工，他打不了工要靠家里其他人来维持，窘迫得很。窘到什么程度？那次佛罗里达居然有一个访民是这么说，我兜里实在没钱，我去不了，我也帮不了，我自己也打不了，我药也不打好，没法打工啊，快60岁了。他放弃了，他来美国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就像我们维权抗争，他去不了。相互帮助吧，这情况也不太现实，是吧？也不太现实。有的时候所以说个别访民可能有点小气，我说应该小气啊，他大气不了呀，对吧？这个接个账就算一算怎么样，他不算行不行啊？那这经济上有困难，和中领馆也好，和谁发生冲突也好，我们很无助。当然，
也曾经也有很多那些这个法律的什么来的去弄，要通过别人去弄，我不自身没这个能力，没这个能力也挺难，技能上也不行。我记得前一段时间我帮几个访民这个筹备一个诉讼案子，那么问题来了，我们都有缺陷，缺是什么？我一句英语我不会说，那我们打交道的那些法院什么来着？而且有专业的那些用词，我更不行。那我就得请人啊，请人就得掏钱啊。法律不懂法律，我要咨询啊，我要咨询啊，一趟两趟，因为太我们太缺陷了，所以整个案子他从头到尾居然走了8个月。如果我们有资源。如果我们有资源的话，如果有确实可以帮助的话，那也许2个月3个月就走完了，我们也可能花的代价也没那么多，花的钱也没那么多，是吧？这是我们客观存在的，客观存在的。类似的情况也很多，还有很多，是吧？访民本身。需要学习，需要提高，但是我们又没有这么一个机制，没有这么一个平台，没有这种大家认可的一个形式。我也曾经试图试试看，从去年夏天开始，我差不多每个星期到一个教会，我去讲经讲课，然后我们在座下面有不少都是访民，我是借着这个机会啊，把访民当中发生的一些个问题啊，需要提高的某些东西认识，通过这种形式每次都举1-2个例子说，试图再说要提高太高，反馈的消息挺好，每次解决1-2个认识，或者对1-2个认识进行探讨互动，这也需要提高。那我也鼓励大家去学习啊，包括今天还有人是因为学外语什么来着，他没法来，急啊，年龄都大，再不学的话来不及了啊，那以后怎么样等等这些情况。除此以外，去年年底碰到了一个慕名而来的朋友，我不认识，父亲与孩子，那孩子挺小，还是读初中，来到美国以后没钱办身份怎么办都不知道，然后那边小孩读书都没办法解决不了，打工呢没得挑，结果一下子身体垮下来了。我说你过来吧，他是从网上通过我写文章上面认识的，他说过来一看，他真的没钱，那手术一定要立马把身份要立马把，我急得不得了，因为市面上你去看，办一个手续，少说3000-5000，多说可能还那个，是吧？我办我就花7000，他不要说7700多掏不出，最后我在我认识的人脉当中，我就找到了一个愿意帮助他的，不花钱。只是他花了点功夫，花了一点时间，我象征性的给一点工资给他，给个几百块，逼出来的，没办法。那以后这些陆陆续续来的访民在这个问题上很无奈，一来以后啪叽，这个问题一来懵了，是吧？第一个问题，然后接下去就是生存的问题，打工的问题，小孩有读书的问题，是吧？再接下去就是访民没钱当中发生的那个东西，很无奈。好，我试着在这1年7个月当中，我没说少任何话，我都在试探，在做怎么探索一条新路。我觉得就像我刚才念了2段我那个维权的朋友写的那个情况，还是那句老话，抱团取暖，
我们这边抱团取暖，不是想打一块牌子，竖一个旗子，或者成立一个什么一个团队，这一个旗子，不是这个意思。这个团队，这种形式是一个有效的机制，对任何访民是无上的，免费的，提供尽有可能的帮助，然后想办法扩大其影响，扩大其影响，这一点，凡是有访民经历的都能认识到。过去所有的行为，你说没有冲击力吧，达不到那个程度吧，不是。但是这种任何一个已经固定的形式，它产生的这个结果，它是基本上是有局限性的，有局限性的，不可能再那个。唯有是什么呢？条件变了，原因变了，它的结果才会发生变化，或低或高。我们的行为在团结在一起的时候，它的能量会变大，不是简单的把组织和组织、人和人之间凑在一起，不是这个意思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一直要达到足够对那些腐败官员、责任单位形成一个巨大的冲击，它才会形成一个结果和平台。举个例子吧，这一段时间来，就是我做了这件尝试以后，已经有一个地方上的 委托了这边的同乡会和我们访民接触，谈有关处理问题的那个方法，处理方法。它的原因为什么会出成这样，就是我们试了探索了几条路，给他地方造成了一个很大的压力，包括媒体及时的有深度的曝光，是吧？采取法律手段诉讼，在美国诉讼，对他们震动是非常大的。我把你的头头脑脑都点到法庭上，虽然这个庭还没开，什么东西没弄，已经引起了这样连锁的反应。像这种情况还有，我只是在有些场合我不说，没说，我想做了以后，让更多的人去体会，感觉我们的做法是什么。好，要探索一个新路，不管是维持宣传也好，还是探索新路也好，你想啊，都和我们现在存在的这个困难都有关系。好，概括起来，要钱没钱，要人脉资源没人脉资源，是吧？甚至我们曾经有一段，就是新闻媒体报道都很累，哎，我们不熟，是吧？但是这个情况一些在渐渐的在改善，是吧？有些人缺陷到什么程度啊？是吧？就是我们在座的有一个，他有巨大的家产、祖产，但是没有很可靠的信息，这要有人去做啊？谁做啊？我做不了，我不懂。还有谁懂啊？也不懂。那应该有一个懂法律的、懂操作的人去做。没办法，我请了上海的那些朋友，啊，这个，最后沟通了，现在是在良性的一步一步在走。就是这么做，我们要改变我们的现状，改变我们的条件。我们什么都缺，是吧？什么都缺，我们已经很努力了。所以呢，这个责任呢，要形成一个良好的运行机制，抱团取暖要一个合理的方式，我们的路才会走得下去。
他走得更远。那么今天呢，就是我先把这个现状和分析以后呢，作为抛砖引玉，这个预先发言了，这个谢谢大家。